午安，小右炸电子又来了，今天带来一套古老的白痴打法。对，你没听错，就是白痴打法，顾名思义，就是有手的白痴都会的打法。刚进来，我们先用分数20加速下去，自转100转完，看看雷神爸爸会不会给惊喜。刚进来20注就开出免油，雷神爸爸今天是不是吃错药，对我这么好？我就知道是我对爸爸期望太高了，20注免油莫开出东西。接下来我们换40注加速100转，看看会不会开出免油。我操，不到10转又开出免油，看来爸爸今天心情很好，让我们看看这次会开出多少分。还是听妈妈的话吧，感觉不到父爱，爸爸的心思真难摸透，跟我玩欲擒故纵是吧？我今天玩的是白痴打法，我偏不买免油，40块开出了心酸。我们在网上调60注加速100转，有句成语说得好，事不过3，在一次末分数我就把频道关一关。男子汉大丈夫，说到做到，如果我没做到，那就再发誓一次。金色宝石加10颗金币，外加1颗倍数球，讯号都这明显了。先不管白痴打法了，这不买不只对不起父母，还对不起国家。这讯号行啊，虽然开头是白痴打法，但讯号都来了还不买。我爸又不是郭台铭，我哥也不是马斯克，有钱不赚，难道要转到海枯石烂吗？今天算是教你2种打法。第一种白痴打法就是倍增打法，20注转到免油莫开分就往上吊住，以此类推，每次都抓在100转内，超过100转莫开免油，那就关掉去睡觉吧。